么七七都骑过我家这个盖啊？你家的盖在哪里呀、啊？这里呀、啊，从这里上去。丢哪吧你贱子姑娘！你怎么七七都骑过我家这个盖啊？你家的盖在哪里呀、啊？这里呀、啊，从这里上去。你为什么每次都要骑过我这边来？从这里上去啊，这棵树是我种的。你种了，你才多大？我才多大，我跟你一样大啊！哎呀，真的不讲理的！你不要骑过来了，你家是借在这里的。借在这里？你可以叫人来评评理啊！不用评，就是在这里，我来到这里就看见这棵树是我家的。你才嫁来几年了 啊？你认识几回是村长？哎，村长，二师公，他在查什么？他每次都吃过我家的那个地界、啊，哪里啊？明明是从这里是借的，不要聊啊。你们在吵什么？吵啊！他说我过界，这棵树是我种的，这条界在这里啊。是啊，这个是二师公的、啊，我务农医的时候就是从这里的，是啊。你懂个屁！哎呦，那我这棵树是我种的，你才嫁来几年啊？这棵是我老公种的，这棵才是。这棵我从小拉尿长，种到那么大的。是啊，你去回去问一下你老公吧。你多蠢啊你！哎呀，你不听了，这个姑娘有点厉害哦。啊，算了，你有报应啊，你每次都这样。报应，我才不相信报应呢，你才有报应。差那么一点点。漂亮呗，你这个姑娘啊，让你平时那么松，松啊，现在啊摔跤了嘞，让你抢地啊。大家都是邻居，不要搞得那么伤和气。